屌哎、欸，干！都叫了，你还没听到？新北体运动时间，不会啊，干带也太长了，这车子太小台。一家就丢，跑几天大，看你这衣服在宾馆啊。先走路。今天超多人的，刚才走了应该有10分钟，15分钟，大概走了一半。啊，今天看外面不能多了，尽量走外面一点好了。OK， 继续行啊。怎么是他、啊？为什么是大木？好难过、喔。为什么是你啊？我不想要你呢。阿瑞，哦，干，没中，第一个有后场嘞，奇怪，死狗公，他躲在墙壁旁边，我掉下去的时候就直接走。屌哎、欸，看，都叫了，你还没听到？还没看到，你用几号线飞得起来吗？我不知道，我靠，行啊，可以飞吗？不要，你用几号？6号而已啊，借一下来可以吗？没关系，不要了，不要马上憋好，我用飞的，来，杆子够硬啊。我今天三等你啊！你用几号？6号名没？可以啦，6号可以。不要，摄影还没有。早就设了啦。谢谢。没关系，我直接绑。我帮我拉线，不会很重，但是没有很重啊，所以我才说可以绑。应该 run 行啊。那边好一点，他很短。好啊，好啊，利用好吧。行啊。红雨超好，对啊，我一开始看呢、啊，超好笑。对，谢谢。
我想说，新游票吗？对啊，新游正常，先打我也不会标这个。风雨，小心的，那个尾巴有那个。谢谢大哥。先剪那个尾巴。是虾仁是？对。先把它拉出来哈。嗯。哎，尾巴先把它拔掉了。OK。哦。怎么会有这个？好。谢谢。拿起来啊，帮你拍啊。这个怎么扣啊？这可以扣。为什么都用到一些很奇怪的东西啊？你知道他一开始还没凹，然后后面我原本慢慢走过来，然后他就开始凹，我就换用跑的，可以吗？接得出来吗？OK。这什么鬼？笑死！我是来钓鱼的呢。好吧，超小只石鲈，咋了啊？没有，我下次死了，我剥虾肉。哦，爸爸，我中了。啊！干 ！fuck！哎呦，海基姆，我丢一，拜拜，很咬哎、欸，今天，我刚刚过去的时候是海金就在咬了。你，你看我的听力蛮好，还在吃。哎呦，虾克鱼哦，可以吧？我觉得可以，不能太慢。The hour 呢？我不知道，感觉没有。哎、欸、有，嘎罗啊吗？哦，灰心啊！哦，下课鱼，下课鱼，哇，啾啾，收工了，今天钓了很多小鱼，应该说前打都是小鱼，然后100块虾子一个早上就咬光光了。红鱼跟花生鲫鱼，不急啊，接我一下。好了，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拜拜。第二跑板车出去，保时捷。来等。